健康特工队出发！两个蓝猫同时出现，使大家难辨真假，就连小队成员菲菲、淘气和咖喱用各自的方法也辨别不出。在博斯的误导下，众人把真蓝猫当成了假蓝猫。正要被处置时，淘气用 DNA 鉴定的结果说服了大家，救下真蓝猫。而曼特用计逼假蓝猫现出了真面目，原来是古丽萍所变。古丽萍仓皇逃跑。第46集，绝处逢生。我回来啦！哎，乖，都忙，幸好还有你陪我，乖哦乖。盒饭。团团，你妈妈今天晚上加班，我有事不来了。你的晚餐放在塑料袋里，真没意思。我的鸡腿！真是个顽皮的家伙。看来你也饿了，我们一起吃吧。好吃。现在算起来，我们只剩下18天了，一定要尽快的找到其他的晶体啊！可是现在才抓到2个晶体。是啊，那个什么，古丽萍被我们抓了吧？竟然让他给跑了。曼特不让我们追古丽萍，是不是有办法对付古丽萍呢？我看呢，他也没辙啊。这样吧，大家都累了，先休息一会儿，我们慢慢再想办法。古丽萍，哎呀，我上哪儿找古丽萍去？谁偷袭我？变异的寄生蛔虫，1个、2个、3个，这么多！这么凶，你们想干什么呀？我会飞，抓不着。我现在有事情，有空再来教训你们。老板，我回来啦！嘿嘿，老板。找到古丽萍了吗？还没有。什么？不是我发现一个非常重要的情况，一个非常有用的情况，所以才赶来向您报告的，老板。可以把蓝猫他们引到那儿去，就不由我们亲自动手了。不太好办。可是机会难得啊，老板。对了，
可以借曼特的手将他们引到那儿去。这样的话，即使那些外来者对付不了蓝猫他们，蓝猫他们也会和曼特闹僵，这样我们就有更多的机会下手了。老板真是高明，真是高明啊！这件事我来办，你尽快的找到古丽萍就是。去吧。遵命，老板。来人！哦，老板，你过来。哦，是。我们待会儿就向曼特告辞，然后去找古丽萍，怎么样？好，就这么办。各位，尊敬的曼特国王，请你们去一趟。哦，正好向他辞行，走。快走啊！好，走。请进。喂，我说你没带错路吧？就在前面，大家跟我来吧。哎呀，小心！小心啊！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！一定是国王曼特想方设法害我们，把我们骗到这里来了。不行，我要出去！哎呦，开门！呀！我们中计了！伙计们，大家不要慌，我们一定会有办法逃出这里的。不能在这儿等啊，我们要闯出去。路面太滑，大家小心。猫大哥，小心啊！悬崖！大家用武器！猫大哥，你还真会添麻烦呀！这样不行啊！断月之光快挂不住了。淘气，你不是很聪明的吗？淘气，一定要挺住啊！我要找曼特算账。现在最重要的是想办法出去。淘气说得对，
前面好像有个出口，我们快走吧。一点力气也没有了，休息一会儿。快看！大家小心！蓝猫等人掉下了肠道深渊，大难不死后，又遇上了侵入人体的一群病毒。蓝猫等人能化险为夷吗？请看下集《绝地反击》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最有人气的健康小知识竞答节目现场，我是人气之王蓝猫。今天上场的选手是美少女咖喱、神奇的菲菲。好，请选手准备抢答。蛔虫在肠道里会引起宿主营养不良吗？咖喱的罗翔，请咖喱回答。蛔虫不会引起宿主营养不良。哦，观众朋友们，咖喱的回答是否正确呢？我们还是问一问袁博士吧。寄生虫会造成被寄生动物，也就是宿主或寄主的危害。蛔虫和滴虫在肠道内寄生，会夺取大量养料，并影响肠道吸收功能，引起宿主营养不良。钩虫附在肠壁上吸取大量血液，会引起宿主的贫血。遗憾呀，咖喱的回答是错误的。请大家记住，寄生虫会引起宿主营养不良的。请咖喱给大家讲个笑话吧。小男孩问爸爸，是不是父亲总比儿子知道得多？爸爸回答，当然了。小男孩说，那爱迪生的爸爸怎么没有发明电动呢？ OK， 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啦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的口号：健康生活从我做起。